来看看这两个兄弟在干什么。高的木材，一个在锯柴，是不是？砍柴吗？这叫锯柴吧？现在在锯柴，你看。小块妈才可以用啊，不然怎么办？没带斧头啊。看这两个认真，刚玩水起来了。高的木材。悠闲的滑手机，看小朋友开心的做他们的手作。那你库洛米跟美乐蒂哪个比较喜欢？库洛米。晒得好黑哦。欢乐鱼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玩哦。下次什么时候录影？那行，好不好玩？好玩。范品清好不好玩？范轩妮好不好玩？万品清不好玩。哦，万品清那不能玩。好的。不想玩。好的。还是觉得这里很好玩。好啦，好了，看我们的帐篷，看我们帐篷，我们装备真的很多哎，整车满，很恐怖。2张床，然后帽子啊、救生衣啊，全部都有，溯溪鞋，很厉害吧？今天天气现在好像还可以，没有很热。好啦，最后看看这两个继续劈柴。